我是小袁，来赶海了。前2天见那些阿姨在这边抓了好多的螺，所以说今天也过来看一下。走了，我们在这边找找。哇哦，这里都吐泡泡了。哦，哇哦，这里，哇，有螺。走了，花甲还有这个猪腰螺来的。这里，哟，准备握沙，看那小嘴巴，哎呀，吐水呢。哦，这里，哇塞，差点就发现不了了哦，这水有点浑浊的，差点就发现不了了。哦，一窝嘞，看超级肥的。哎呦，这个季节螺肥嘟嘟的，这整群啊！哦，这里有这个啊，这个也是，这里有。哦，哇哦塞，这里一窝，这个是吗？这个也是。哎呦，哇，不少，手都装不下。这里有，张的嘴巴老大了。这边，哦，这边好多，看这里好几颗呢。这个也是，哦，这个嘴巴老大了。我这边也有。哇，这颗大哦，看到没有？圆嘟嘟的。螺越圆的话，肚子越鼓的话，越好吃的。哎呀，这边有一窝，真的不少嘞。因为我见到那些阿姨啊，都是一整担的挑回去的，所以说真的是放浪了。这里，哇哦，这里。哇，我这里有一堆。都给它剪了。哎，这里也有。哎，这里又有发现了。看这个，这是红树林的果实来的。这种果实的话，可以吃的，是非常凉的一种东西来的，清热解毒。这里有，哇哦，走几步就有，哦呦，
看卧沙的。哟，这里一窝，超级大一窝，直接拿来爆炒，这香，想都流口水。来了，这里还有一个，哇，这个大，它这个柚子啊，比那个沙白还要好吃的哦，小看它。 又杀呢！哇哇哇哇！这里一窝，好大个、哦！这里有一个大嘴巴的，哦，看到没？哎呀，吐水了！哎呦，这里。 喂，这个是什么？哇哦，这里有一堆的咯！好多花甲。拿来做那个花甲粉啊，超级好吃的。哇，这里也有。哇，眼睛要放得特别利才看得清的哦。 哟，不少嘞！这些螺啊，螺的话。 都很喜欢躲在那个石柱啊，或者是那些标志啊、木棍啊旁边的，因为这样的话大浪也不会把它冲走，也可以避风，又可以避浪的，很多的嘛。哦呦，这里有个大的。 哇哦，石头边缘的货果然不少哦。哇，可以，哦，这里还有，哦，这边还有的，没看到。 这里也有，哇塞！啊，这里，哟，圆嘟嘟的
今天螺的个头都很不错。潮水已经涨上来了，也没有发现有啥了，回家了。如果喜欢阿梅的视频，记得关注一下我，咱们下期见了，拜拜。